夏天西瓜超好吃的7种甜品做法，最后一种简直绝了。第一道，大家注意看，这就是最近网上很火的西瓜新吃法，甜品店一份就要卖好几十，自己在家做成本只要几毛钱，真材实料还没有添加。我3个女儿放假回来都抢着吃，切好的西瓜倒入绞肉机中，加入1勺白糖，倒入600毫升纯牛奶。我每天都会分享好吃的美食制作小技巧。如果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能不能帮忙点个小红心给我支持鼓励一下？谢谢您了。准备几个食品级的雪糕模具，要耐低温还容易脱模的，依次倒入搅拌好的西瓜汁，盖上保鲜盖，再插上送的木棍，放入冰箱冷冻5小时就完成了。这样做的西瓜牛奶雪糕，西瓜的香甜混合着浓浓的奶香，咬上一口清爽又解暑。我家孩子一口气吃了6根，说比外面卖的还要好吃。第二道，现在正是吃西瓜的季节，做成好吃的西瓜麻薯，糯叽叽的，香甜可口，软糯拉丝，一口平底锅就能搞定哦。西瓜切块，放入腐蚀机，搅打出汁，过滤出300克西瓜汁，准备150克糯米粉，加20克白糖，50克玉米淀粉，20克食用油，300克西瓜汁，搅拌均匀，倒入平底锅中，开小火慢熬，熬至能稠抱团的样子，反复多次拉着上劲，揉搓成小长条，切成自己喜欢的形状，软糯拉丝，开动吧。第三道，首先水开或下稀米，搅动一下防止粘锅，中小火煮15分钟，煮到还有一点小白心后，关火扣盖焖到完全透明，再过一下冷水，然后把西瓜切成丁备用，再把西瓜倒入榨汁机，放点椰浆和小半瓶牛奶，榨成西瓜奶昔。瓶子先放西瓜，加入煮好的稀米，再加一点椰奶，最后加入西瓜奶昔，西瓜甘露就做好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这可比外面18一杯的好喝多了。第四道，夏天一定要吃的西瓜冰沙，冰爽绵密，像吃冰淇淋一样。8毛钱1斤的西瓜，外出内心，然后就是一直挖呀挖。盖上保鲜膜，放冰箱冷冻4个小时，冻好后放入料理机，加1大勺奶粉，打成细腻的冰沙。打好的冰沙非常绵密，把冰沙再盛回西瓜中。谁能拒绝这样的西瓜冰沙？满满的夏天气息，一口冰爽，真的太适合夏天了。第五道，您做梦也没想到，老婆就靠卖这个宫廷甜品西瓜烙，一夏天就够挣了100万。它口感清爽，做法特别简单。首先你要买一个3毛1斤的西瓜，然后将西瓜倒入搅拌机里面，加入500克我家的山泉水，给它哇搅拌成汁，再把它倒出来过筛，开小火煮至微微开，20克白砂糖，30克白凉粉，也可以用吉利丁片代替，然后迅速搅拌均匀，再把它倒入碗里，自然放凉2小时就凝固了。接下来制作冰糖水，20克冰糖，倒入80克菊花水，搅拌煮开就凝固成型了。再用刀切成一块块，淋上冰糖水就可以开吃了，口感清爽，入口即化，老北京的味道一定要给自己安排上。第六道，准备一个西瓜，教你做出属于夏天的快乐。先把西瓜的心掏空，留下西瓜碗，接下来做冰粉，1升水煮沸，加10克冰粉粉，还有20克白砂糖，再次煮沸，然后倒西瓜碗里，放一边冷静一下。雷条 OK， 现在冰粉也凝固好了，把它切成均匀的小块，放上各种喜欢吃的水果，还有小芋圆、糯叽叽的小圆子，还有爆爆珠。我先替你们尝一口，冰凉清爽还糯叽叽的，真的很不错。第七道，以后家里吃不完的西瓜皮，你就像我这样做 ，Q 弹好吃。吃剩下的西瓜挖出果肉，放入破碎机里榨成果汁，再过滤到锅里，加入1袋白凉粉，搅拌煮开备用。提前做好的果冻球脱模，倒在西瓜里，加入西瓜汁放凉凝固，再用刀把它对半切开，切成小块就可以开吃了。这个夏天学会了它，你家孩子有口福喽。